酒幽兰香，心事徘徊。那一夕风流万转青阳，娉婷断崖烽火绝代。谁从烟雨后绝走来，似一首旧歌自不认真。奋发主裁张帅先生，真的
苏醒，导流氓没了。导流氓苏醒。本场口水赞助由香景华大律师独家赞助，五种啤酒。可办红酒是我们福德人自己提供的品牌，是我们弘扬中华民族文化，代表我们中国商家的一个民族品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Thank you, Sky， 多谢晒，多谢晒你咯。我哋系有泰嘉怡纽约市场领导司仪安妮小姐。本次活动策划主持人梁哥，谢谢你的辛苦劳作。就有请我们演出大小姐名媛加一位广播客们为我们带上第一场走秀表演，让我们欣赏民族文化的同时呢，品美酒，唱加油，好不好？大家掌声鼓励。今天天下细雨纷纷，今天呢，我非常荣幸的能够邀请了我们中国旗袍会的几个重量级的姐姐们来把我编为中国旗袍会一个峰会，就是我变成一个大小姐名媛队的一个中国旗袍会里面的一员，我非常的高兴。现在有请我们丹乔姐来上台，跟我们说几句话。各位朋友，各位姐妹们，大家晚上好。我现在代表中国旗袍会纽约总会向大小姐名媛旗袍峰会祝贺辞职。祝贺信，中国旗袍会纽约总会大小姐名媛旗袍峰会会长管巧欣女士，我们的大小姐及全体名媛佳丽们，你们好！祝贺中国旗袍会纽约总会大小姐名媛峰会成立，中国旗袍会纽约总会2016年。7月8日，谢谢大家，祝大小姐名媛旗袍峰会圆满成功，旗开得胜，谢谢大家。但是我曾经做过模特的训练师，对我来说，我可以热爱旗袍的美女们跟我走，我一定让你在台上尽显风采，风华绝代，谢谢。帅哥们，因为你们的到来让今天这样的聚会非常非常的壮观，然后大小姐谢谢你给我这个机会。Thank you.
幽兰香心事徘徊，那一袭风流婉转清雅，娉婷端雅风华绝代。谁从烟雨花卷走来，似一束青花自不染尘埃，那一瞬回眸倾国倾城，谁能风轻衣是否在。
西风流万卷轻扬，娉婷断崖风华绝淡。谁从烟雨花卷走来，赐一首情话自不忍尘埃。